一旦进入那个地方，他就会遇到鬼打墙。嗨，今天要带大家去探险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我个人觉得，在看过那么多探险台以来，恐怖等级100%。怎么说呢？举凡是家中有男性，一旦进入那个地方，他就会遇到鬼打墙。据网友的可靠消息，男性一旦进入这个空间啊，即使他在里面待了一个小时，感觉就像过了一分钟一样。至今呢，还没有人能破解这个空间的诅咒。那我们现在一起去看一看这个地方。Go！ 我即将要打开这个空间的门了。就是这里，就是变数啦！我不懂哎，只要男性一进去就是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就整不见呢，恐怖啊！